阿们，这个要抓住我们的这个主轴，下一页。那主要在实施信息中，我们发现几个点啊，就是儿童要成为福音的种子，然后呢，从小在教会中接受培养，而且这些儿童能够带进不幸的父母，也能够进到教会生活中。下一页。那我们有在这个突破中，我们有几个点，是如何是儿童能够量能够做大，能够越多越好。然后呢，福音儿童怎么样能够更稳定的在教会生活中，特别是从排进到主日里面。那小六升国一要怎么样达成？这是刚刚研讨的问题，所以我们觉得需要加强这个儿童主日的实行。再下一页。那儿童主日的现况，应该说以往的情形是大多数为圣徒的孩子，那人数逐渐减少，因为我们孩子不一定每一代都生了很多。那教材也是重复的，孩子呢在这个过程中也会觉得疲乏，大人在预备上又不一定那么认真。那有时候是看管，跟着父母也不一定有服侍。那如果是没有儿童，那就继续的老化，就产生了恶性的循环。下一个阶段，这是李弟兄的话，在1967年他说这个儿童服侍是听天由命，也有说到日落西山，但我们是从这个世上得着见解。下一页。那我们以其中一个大区，也就是第一个我们开始使用儿童主日的大区，应该说这个它本来的人数是一直往下掉，从22、18、16就一直往下掉。下一页。所以我们就是这两个点是我们在实行上的这个重点。再下一页。那儿童福音呢，里面来说，周一到周六是儿童排。那我们也实行了大概3年之久，就是有这个儿童福音月的实行。每一年我们虽然只有70个排，但是儿童福音月那个月可以开到100多个家，同时做儿童的福音。那当然这是一定要加强。但第二面呢，儿童的主日，以往觉得是不太需要儿童，就是自己的孩子成全就好。所以儿童主日是排是量，而这个主日是这个值。那下一页。那儿童牌用品格和性格，那主日比较多是属灵的操练和整全。再下一页。好，那这个执行。那李弟兄的话是这样讲，他说儿童聚会不一定要在主日，甚至说儿童聚会需要多方的弹性，不一定要在主日，周六也很好。但是我们有时候会领会了有点错误了。下一页就是不一定在主日，不是说不在主日不要做，不一定在主日就是说再下大概这个。是我们要增加多方儿童人数，但就是我们认为是不在主日的话，我们反而减少了福音儿童来的人数。那就刚刚弟兄们所讲的这个，福音的家长呢，福音的家长在主日的时候是更愿意把孩子送到教会生活里面。我们以往主日的这个规划大概就是前面儿童教材活动。或是社区波饼活动、儿童教材，这都是以往主日的规划。那比较少这个属灵的，比较少这个福音。OK， 谢谢。福音儿童的的增加，所以就是往下掉。所以我们在实行上有点调整。这个是我们目前的规划，就是从9点半到10点呢，可能还是有在社区里面的唱诗或是预备。那10点开始是我们以这个生命教育的课程。我们列下大概10周到20周，10多周的这个课程的列表，送到学校，也把它排下来，圣徒就照这个表呢，能够来实行这个生命教育的内容。那后面还有儿童教材的实施，因为他们都进到教会生活了，那我们当然还是要让他们有属灵的一些成全和，或是祷告，或是各面。所以这个对照起来呢，就是多了一段，就是生命教育的这一段这样。那有这个福音的功能呢，也会有属灵的培育。那特别在育幼班也带进了不幸的家庭。那怎么去发这个单张？我们其实就打电话到各个学校的辅导室，把那个课程的列表发给他们。其实他们对这个品格性格有这样的一个课程列表，他们都非常的愿意接受。那当然也有不接受的，但圣徒就拿起负担在校园的门口发，家长的询问度也非常的高。所以这个是我们以往还没有实行主日之前，福音主日之前的这个儿童的数字是越来越往下掉，甚至跟这个主日聚会的比例也是越来越减少这样子。
那这个也是往下这个波荡的情形。那我们从2016年开始实行合同主日，那我们看到也有一些的谷底的地方，但是呢，就是稳定的，就是一直往上涨。7、8月我们暑假就开始实行了，然后9月又继续开始招生，所以就往上继续往上去。那也大概在我们那边实行，大概是福音儿童和自己的孩子大概是一半一半，一半一半。那有些区实行的更好，他们是每一个月是有爱宴，甚至是在每一周都有爱宴。那这些家长就更稳定的能够在教会生活里面。对，那好，所以这个是按照跟主日聚会的比例，也就看到从开始实行之后呢，特别7、8月的时间就一路往14% 或是再往上涨。好嘞。好，那就是主要是这样的内容。好嘞。交通一点，我们在实行上的这个经验，就是我们有16个大区，目前有5个大区在实行主日儿童的福音这个做法。那我们这个大区是在其中一个大区实行半年之后，我们跟上去。那我们发现，他们其中一个开始大区，他们一开始只有16位儿童主日，那做了之后呢，平均都有40位。哇，这个倍数就很高。那我们要做呢，我也是很担心，他们一直说啊，你们也可以做。那我们花了一点时间去研讨他们怎么做的，要花多少投资多少力量，因为大家都会想嘛，要做这个要花多少力量，就发现我们去看了以后，其实我们所在的大区本来主日就有3个班在儿童的服事，其实根本不需要增加人力。我们就能做这件事，所以我们跟弟兄们交通之后，我们所在的大区就这么开始了。那弟兄姊妹也觉得值得，因为主日他们我们本来有25位平均主日自己的孩子，那做了之后大概也到40位。那来来去去有很多家长是来来去去，那个量更大。那结束主日后呢，因为我们所在的各区都有主日的爱宴，所以会后是一个很好接触的凭借。那这个对大区或社区来说，他觉得不只是儿童增加了，其实连我们福音的触角也增加了。第一个不用增加人力，第二个福音的触角增加了，那也有一些家长因着得救了。所以儿童主日这一块是我们大区觉得值得做的、值得投资的。